阮个礼拜就要开始，请兄弟姊妹，把你的手机关机，也是开震动，感谢大家配合。兄弟姊妹，大家平安，大家平安，平安。哇！伫咱的心内面有迄个上帝所充满，互咱的迄个快乐。你有快乐无？哈利路亚，哈利路亚。当咱看见落雨，今仔日外口的天气安怎？袂歹，吼！感谢主，因为上帝要互咱来到伫教会时阵，行路拢真方便，吼。所以会当开一个日，互咱会当来到伫教会。当咱看到开日的时阵，就知影上帝甲咱同在。落雨的时阵，上帝恩典满满伫咱的中间。阿门。好，咱这个时，咱请起立，咱要专心专意来敬拜咱这位至权荣耀的上帝。哈利路亚！我需要请咱将咱的双手举起，咱要来欢迎圣神运行。伫每一个兄弟的内面，所以不管有拄到什么款的困境，上帝这个时，伊拢要听你的祈祷。来，咱做伙来讲，圣神，我邀请你；圣神，我邀请你；圣神，我较无你；圣神，我较无你；圣神，我意爱你；圣神，我意爱你。有一点仔的时间，你甲圣神祈祷，哈利路亚，哈利路亚。圣神运行，永远所求的就是圣神。圣神伫咱的内面，伫咱的中间有自由。你的身躯内面嘛有自由，伊要互你得到医治，要将迄个喜乐赏赐互你，要将迄个平安赏赐互你。哈利路亚，哈利路亚，感谢阿拉主。使徒圣经来，咱来用使徒圣经来告别咱的信仰哦。来，请我信上帝，全能的父，创造天地的主宰。我信耶稣基督，上帝的独生囝，咱的主。伊对圣神投胎，对在圣女玛利亚出世，伫本州比勒岛林内受苦，顶死埋葬，落阴府。第三日对死人中高活。就天，打坐伫全能的父上帝的大名，伊要对遐过来审判活人甲死人。我信圣神，我信圣公道的教会，圣道的相通，罪赦免，肉体高活，永远的活命。阿门。咱真做上帝百姓，咱愿一切恶乐拢归乎上帝。阿门吗？所以咱来喊话3摆哈利路亚。把俄勒归乎上帝哦，3摆哈利路亚，来1、2、3，哈利路亚，哈利路亚，哈利路亚。好参照，咱遮的人拢总足少年的，所以迄个声音吼，好参照，佫会当佫较大咧，哎，佫一摆哦，哈利路亚，将你的手举起哦，咱来宣个1、2、3，哈利路亚，哈利路亚，哈利路亚，阿门，哈利路亚，咱做伙带着欢喜的心来学了咱的主，阿门吗？阿门。再来拍捧啊！愿乐乐充满咱的主，愿喜乐充满我心。
着咱热情的心来唱。哈利路亚，哈利路亚，哈利路亚，哈利路亚。咱举起咱的双手，做伙来吟。哈利路亚。将一切恶乐荣耀献给咱的主，哈利路亚，哈利路亚。咱来甲咱边的人讲，你跳舞有够水的，哈利路亚。今日透早，咱要搁一摆用一首诗歌来甲主讲，阮就是要对你，阿妹吗？对主的人有幸福，咱做拍谱啊，生日快乐。我邀请咱倒手边，恁的倒手边，先来唱咱的正手边的人来拍谱啊！来，地主的人有幸福，那阵忧伤真快乐，那时刻有乐音心，满是平安喜，咱全部的人一回来，为你快。
为你快乐，地主的人快乐，主的快乐无通比，心在跳跳大欢喜，听着主唔通放你，祝你快乐，永远通地主快乐，为你快乐。地主的人快乐，主的快乐无通比，心在跳跳大欢喜，听着主唔通放你，祝你快乐，永远通地主快乐，祝你快乐，永远通地主快乐，祝你快乐，永远通地主快乐。那个一摆就靠把声献给咱的主，哈利路亚！你爱甲边的人讲，地主的人就快乐。阿门，哈利路亚！无毋对，咱每一位兄弟姊妹拢是对主的人，阿门吗？所以我嘛相信，咱的学乐，咱的敬拜，因为咱的心较无上帝，所以上帝要搁较加倍来祝福咱每一个人，阿门。哈利路亚！将家己奉献，正做我者，做主圣洁宝贝的器皿，你丰富稳定要充满关爱我，互我内面充满个大能力，将家己奉献，正做我者，做主圣洁宝贝的器皿，你丰富稳定要充满关爱我，互我内面充满个大能力，鼓鼓双手，
耶稣甲咱讲，咱伫地面上既然2个人、3个人，奉主耶稣名祈求、呼求的，伊拢要踮伫咱中间。阿门。兄弟姊妹，当你拄食饮这的西瓜了后，你有确信主耶稣有伫咱的中间吗？阿门。这是确信的，咱目睭看袂到，总是咱的感受是真大的。这个是咱要来祈祷，为着咱伫这一期咱的启发幸福小组已经来到这一期已经来到第尾声，所以有侪兄弟姊妹，因透过这一期，因来听这影片，来讨论明白耶稣到底基督是什么人，生命活的是什么货。真侪人拢受到这个影片的感动，所以兄弟姊妹，咱有较无好这的新朋友，因会当进一步来明白耶稣，成做主耶稣的囝儿、查某囝吗？阿门吗？阿门。伫这个时代是要抢救灵魂的事，所以我需要邀请咱2个人，咱要来 RPG， 为着咱这的幸福小组收挂的人，咱来祈祷，来，咱来找。一个找一个来，咱2个人来 RPG 的祈祷。第一个学乐，第二个为着这幸福小组的收挂来祈祷。第三个为着对方来祝福，来开始1、2、3，开始来祈祷。哈利路亚，哈利路亚，哈利路亚，主学乐你，主学乐你，主啊，阮幸福小组。主，阮照着上帝你所引带阮的，阮带领。主啊，伫这个中间有圣神你的做工，阮看见侪新的朋友，因来到伫小组，伫小组内面听上帝的话，吟学乐上帝的歌声。主啊，你互因的性命慢慢来转化。主，阮搁较无，互这个灵魂兄弟姊妹，因也未信主的，因当你着福音。主，你要甲迄个福音。真甜的福音放伫伊的内面，有医治，有关联，有快乐，有稳定。主啊，我要收挂，就是主耶稣，你要收挂。俄罗斯祝福伫阮所有的每一个兄弟姊妹。主啊，每一个当因RPG祈祷的时阵，迄个福气就伫因的内面，迄个医治就伫因的内面，因为主你是超越一切。哈利路亚！上帝，阮俄罗斯，每一个兄弟。拢是基督的勇士，上帝你手是快乐，哈利路亚，哈利路亚，俄勒主。主耶稣，全心全意拢无你耶稣，一心一意活出荣耀的模样，勇敢所在的跑在，何乐意？何不相求阿拉我的主。感谢俄罗你，哈利路亚！也这你甲边爱的人，你爱真虔诚，你爱来甲伊讲，祝福甲伊讲，你的路是荣耀的路，你的路是荣耀的路。阿门！啊，你爱大声甲伊讲阿门，阿门！哈利路亚！这就是宣告，咱徛伫遮敬拜，每一个拢是荣耀的路，荣耀的路，愈行愈光明，阿门！愈行愈勇敢，哈利路亚！
这就是上帝要享受伫咱伊面前而乐。所以今仔日来敬拜上帝，拢有 VIP， 拢有特别的恩典。你甲边的人，你甲伊讲，你有特别的恩典，你有确信无？阿门。你若有确信上帝的恩典，咱就抱一下而乐咱的上帝。哈利路亚，哈利路亚，哈利路亚！哇，咱员工人拢真有礼貌，对无？所以礼拜咱即马来到遮是要安怎？甲隔壁人讲，请坐，哇，听起来足温暖的吼，感谢主。即时阮要共读圣经，圣经记载伫个箴言第3章第1节到第10节，阮做伙来共读。我的囝，毋通袂记伫我的教示，你的心着持守我的命令，安尼你会长岁寿，好过你，享受平安繁荣。毋通互慈爱甲真实离开你。着拔伫你的红棍，刻条伫你的心内，安尼伫上帝甲人的面前，你会得到稳定甲好名声。着专心倚靠上主，毋通倚靠家己的聪明。伫你一切所做，拢着尊重伊，伊会指点你的路。毋通看家己足有智慧。着敬畏上主，离开歹事，安尼你的身体会勇健，你的筋骨会勇壮。着用你的财物，甲一切偷水的土产献予上主，你的册村就会满满，酒库有新酒满出来。圣经共读到这，愿上帝的话语踮在咱的心内，做咱一生的帮站。即时，阮请潘牧师。咱这个是咱要请咱的义民，就是咱伫即届咱的培育学校毕业的学生，因伫即1年半的时间中间有真好的学习，嘛有真好的领受，所以即个是咱要来请义民吼，来义民来请。咱的培育领袖班的吼，出来了后拢爱准备做小组长。咱捌伊无？捌伊的人举手，毋捌伊的人举手。来，伊今日介绍了，咱就熟悉吼。咱以后若伫路中看到，一民兄、一民哥吼，哈，来，咱用普一声来欢迎咱的一民，来为咱见证。你要用台语吗？好，伊要用华语啦。华语听有无？听有吼，好来，请一民。歹势，我台语无练转。然后我跟大家介绍，我是培育学校第18届的毕业生，丽娜小组的张一鸣。那我在这边，我首先要感谢2位牧师，然后丽娜长老跟培育学校的班导师们，以及我小组的弟兄姐妹。为了我可以顺利完成这门课，他们为我有非常多的协助跟带导，我都感念在心。在这1年半的课程里面，对我而言，其实不只是学习，更是一张生命旅程的翻转。我一开始其实我以为这是一张来认识主的高铁车票，但是它带给我更高的我本来以为它带给我是更高的效率去冲刺人生，但1年半之后，我奇妙的发现，它却是教会我一把心慢下来的一个旅程。在这个培育学校当中，我最大领受其实并不只是圣经的话语，更重要是牧师跟班导师无私的身教，让我重新审视人生的价值。在我忙碌的工作当中，还有一个更值得的追求，就是我心灵的平安。来到培育学校之前，其实我的人生其实充满了各种挑战，更经历了中年的危机，工作上有些挫折，
家庭跟亲子关系其实非常紧绷，健康其实也亮起了红灯。但是透过刘哲老师的介绍，我来到了永光教会。当初我来到教会最大的目的，其实只是想假日放空，找个地方来逃避压力。但是随着课程的进展，其实我深深感受到，这不只是传授信仰知识的一部分，也是我重新建造、恢复关系跟修正人生的恩典之旅。在我们的培育课程当中，其实一个很重要的部分，其实就是 soaking， 还有每周都必须读圣经、抄写圣经，还有画领受图。但是在这个画领受图的过程当中，我反而学习到了，我慢慢让我自己急躁的心沉淀下来，也渐渐把我的忧虑学会交托给神。经过这1年半的淬炼跟努力，我不再追求自以为是的完美，我不再苛求自己跟他人，我也明白，在人不能，在人凡事都能。奇妙的是，当我每遇到困难的时候，我只要诚心祷告，主都会为我做最好的安排。有一次上课，其实我的同事忽然请了长假，在过去的我可能会焦躁不安，但是当时我就选择静心的祷告，安定下来，我的工作反而顺利，也找到合适的同事来补位，让我也可以安心上课。当我与家人摩擦的时候，神也让我安定的心能够静下来。当我人生遇到低谷时，我现在更学会要倚靠神，稳定的参加主日跟小组。我后来发现，这其实就是我克服难关最好的良药。如今的我已经找回活力，回到工作上的正轨，也与家人跟亲子的互动也充满了温度。这一切的翻转，我都必须感谢我有机会来进入这个培育学校，重新认识神。最后，我在这里鼓励在座的弟兄姐妹，如果你现在正卡在人生的关卡，觉得无法跨越，请加入培育学校，因为你会看见主会替你开路，给你抵挡黑暗的力量。这个课程绝对让你满载而归，相信也是给你自己和家人最好的礼物。谢谢大家。咱的一边遐吼，伊来上课进前来咱演讲进前吼，你看到伊吼，拢会想要甲伊闪，因为伊看起来就是感觉足严肃的安尼吼因为伊伫立法院上班啦，所以压力足大。但是伊来上课了后，伊转去上班，伊充满着迄个感恩的心。然后咧，伊的改变就是伫伊的家庭内面的生活，伊用一个真正和谐的心情去面对伊的家庭生活，所以伊即马伊逐工拢充满迄个欢喜。这就是伊伫培育学校迄个生命的改变，阿们吗？咱个得到一个真好的兄弟吼，伊嘛有真好的见证。咱个用一摆的普下来阿乐归伫上帝，谢谢一鸣。今晚大家平安，感谢主，咱会当看见佫有一个见证伫咱的中间，事实透过伊来到咱教会迄个整个改变的过程咱会当看见是，互咱会当较深深知影，透过信仰，互咱看见的就是，当咱安尼哭撞的时阵无法度有真正得到智慧的心，只有当咱安静落来。去思想上帝伫咱的生命要安那会一步一步带领的时阵，咱才会当看见原来上帝恩典拢伫咱的中间。阿门。所以咱感谢主，互咱伫今仔日会当一起大家来敬拜，透过一鸣伊的生命的领受的改变这个过程，更较深知咱所信的是真个爱上帝。阿门。咱事实。咱拢会当不断来调整改变，对无？因为咱逐礼拜就是大家在敬拜上帝，听上帝的话就是互咱指引咱，佫一条佫较健康、佫较活泼、佫较有气力、
甲得到福气的道路在行。所以有当时啊，咱爱修正一点嘛，对吧？吼逐礼拜来，咱遮修一寡遐修一寡，就会当帮助咱会当行伫上帝所欢喜的道路。既然行伫伊的道路顶面，咱就会当得到伊为着咱备办的福气。阿门。哇，今仔日的电脑袂记你用吼，牧师袂记你用吼，是好。咱伫2026年，咱的教会是见证俄勒2026见证，是所以咱伫每一个礼拜有真济的见证，特别伫咱的即个启发的幸福小组，你敢知影？真济组长拢分享，些新的朋友来了，因所得到的见证。所以咱伫今年，咱要愈侪人的见证，愈好迄个见证实现应允伫咱的中间，咱的快乐就愈大。阿们吗？这是上帝让互咱永光教会产业。倒一个人无见证的，无见证的有无？每一个人拢有见证，是上帝要赏赐互咱的。因为见证就是互你的迄个快乐，甲迄个应允，甲迄个稳定，搁再一摆伫咱的中间。阿们。所以见证呢，伫原文来讲叫做搁做一届，搁做一摆，意思就是讲，咱讲出来即个福气，原领受着啊，然后咱听着了后，即个见证会搁再发生一摆，发生第二摆，一直重复来发现伫咱的中间，互咱的伫咱的事，伫咱的生活内面，每一天拢充满满足的见证。阿们，感谢主。所以咱今仔日安排印民，咱伫即几礼拜，因即班有毕业13位，每一个拢有一个使命，一个真大的转化。所以上帝感动，然后备办印民伊伫过去伊来到伫教会的时阵，伊拢闭起来吼，伊拢闭起来，闪开，总是伊即马咧勇敢来面对咱每一个吼。感谢主，哈利路亚。好，不要紧，电脑可能有故障吼，所以即台有影是爱等调感谢主吼，咱今仔日所读的箴言就是咱的读经的进度，所以咱感谢主，互咱伫今仔日会当继续来对箴言来得到教示。箴言会当讲是一本道德甲宗教教育的一本册吼。透过箴言，咱会当来有真好的学习。感谢主，就是互咱会当读箴言的时阵，足特别的哦。箴言是亲像咱的中文有对联的吼，也是讲蒙联的对联迄款的吼。所以咱咧读会感觉真活泼，会当讲伊是伫整个圣经内面属于智慧文学吼。所以，若是安尼，咱就会当透过箴言读的时阵，会当去体会哦，原来这希伯来的人，遐古早这有智慧的人，因怎样用因的文笔，甲上帝福音伫生活的经历，这是足生活化的哦。伫生活的经历内面，安尼来甲写起来吼。所以透过安尼咱看上帝互所罗门王会当来编辑这个箴言。所以伫箴言内面，不但作者是一个尔甚至3个以上。当然上介重要就是所罗门王吼。真特别就是伫所罗门王伊的成长的过程，咱就会当看见上帝帮助伊登基做王的时阵，上帝问讲伊爱啥物对无？伊爱啥？智慧，哇，真好吼。我3岁的时阵，老母就甲我讲，我祈祷就爱求智慧吼。毋知大家有印象无？我有智慧无？安尼，这是伫我过程成长的过程内面，是大人互阮的对信仰感觉这是真重要的吼。当然，所以整个伫箴言内面上介重要的字就是智慧。智慧的意思就是会当活出美妙美好的生活的一个快乐啦。吼，这是为这个意思。所以整个箴言的主题就是敬畏耶和华，就是安那智慧的根本。吼，智慧的原本对无？台语是安尼讲嘛吼，是咱中文叫
敬畏耶和华是知识的开端啊，所以这整个伫箴言内面，咱就会当看见安尼来描写吼，所以真特别咯。咱读箴言呐，伊毋是一个故事，吼，伊毋是故事，伊是对联呐。所以若咧读对联的时阵，毋是读过就过哦，读过了，咱会当来默想，吼，就一面安尼啊，伊透过伫遮的学习伊就默想透过圣经来肃听来浸泡伫上帝的话语内面有迄个意象伊就甲迄个迄个意象来画起来，对无？咱即马所有的咱遮的学员拢是安尼在操练通互因更较会当去领受到对上帝来迄款的意象，甲上帝的结连对圣神的启示帮助伊伫即个上帝的话语会当真正晓悟，会当挖出来哦。所以箴言咱毋是咧读故事，箴言有时咱读一句了，咱就会当好好默想，甚至咱为着一句爱用一世人来甲伊挖出来，对无？这是智慧的人的经历、的经验所以每一句拢对咱来讲是有特别的感动的，咱就会当安尼好好来甲思考，这句是毋是对你一生真有帮助？若是有，那安尼你就爱勇敢来甲伊记起来甚至诚侪你的座右铭诚侪你对咱的敬意事事的一个教导。所以感谢主吼。所以对箴言对阮的厝来讲，我上届有印象的，就是我甲潘牧师结婚的时阵，伊即马拄啊去俄母吼，讲到伊会歹势款知影怀孕的时阵，伊就第一天就开始就开始读箴言读箴言，伊会甲手放伫伊的腹肚就互即个胎儿知影讲这是要为着伊读互伊听伊是期待伫伊感动内面，就是讲这怀孕的过程，伊要将上帝的话语来互囡仔对细汉就熟悉明白上帝的话语对阿伦安娜，伊拢是安尼来伫表露，表示讲伊知影这是希腊即个希伯来人的这智慧，因所留落来的这话语，对咱的一生有一个真大的一个帮助吼。所以感谢主，那互咱会当对这个中间会当更加看见，当咱常常去默想上帝话语的时阵，咱就当活出上帝话语的气来。阿门，阿门。所以咱感谢主，会当伫今日一早起，咱会透过安尼来思考这个经文内面真重要的吼所以咱在读，你看咱今仔所读的经文真特别。希伯来人因的文学的水就是即款咱叫做对联的结构吼。所以咱读的时阵，咱就看人爱做啥物，了后上帝爱做啥物吼。人需要安怎？所以遐就讲你毋通你爱有无？你毋通你爱安怎？你毋通安怎？然后上帝就应允安怎所以拢有即款即个对联伫即个中间，互咱会当去了解吼。上帝爱咱守伊的律法所以上帝就应允要祝福互咱有无所以伫即个箴言，当咱在读的时阵，咱就会当来清楚。所以今仔日的经文甲咱讲，我的囝毋好袂记住我的法度，你的心就爱遵守我的诫命，因为伊要将久长的日子、性命的岁数甲平安，要加添互你。伊讲我的囝，咱看一个是大人对囝的一个期待，这是就亲像天父对伊所创造的囝儿每一个期待共即个意思所以若是安尼，咱就会当搁较来深深来了解讲是，嘛袂记我的法度，你着爱守我的诫命，无袂记住着爱安怎着爱无袂记着爱安怎。然后咱看，伊就讲要互你有长的日子、性命的岁数甲平安，拢要加添互你。咱感谢主，当咱领受这一切的祝福的时阵，有一个真重要的。伫第一句甲咱讲，咱着爱守伊的法度，守伊的诫命，这就成做一切
领受上帝的祝福的一个真重要的根基。兄弟姊妹，有这个根基开始，咱就会当发展。所以箴言毋是讲三天地外的代志，毋是咧讲历史，咧讲故事，毋是，拢是伫咱的生活内面，诚做咱真好的一个帮衬吼。所以当咱会当真清楚，咱诚做一个顺服上帝的人的时阵，那安尼咱就会当诚做一个有福气的人。阿门。吼，这是互咱会当真深深来体会、来了解吼。所以愿上帝互咱会当深深来了解，会让帮助咱。所以若是安尼，咱就求上帝，互咱有即款的信心哦。哦，已经好啊吼，会当继续落去啊吼。这个电脑吼，我阁无摕 iPad 吼，所以看这足细字，拢看无啥有啊。所以感谢主吼，是牧师写每一届在准备这个圣经，拢足欢喜。因为家己会当逐字安尼来甲写起来，然后会当融会贯通伫上帝话语，去了解、去查第一个帮助的就是家己所以每一届真济牧者讲哦，你拢毋免看讲道片无啦，你向家己写，我这种简要来提一个，安尼就知影即个信息的延续性是啥物帮助，互我会当更较真。有起个感动会领受来分享，互咱兄弟姊妹吼。所以感谢主这个诗人是讲这个智慧的者，智慧的人，伊讲毋通互自爱甲诚实离开你，着爱安那绑伫你的颔棍，刻伫你的心板，安尼你要伫上帝甲正人的面前得到温长有参名吼。咱看这如果有一个这个对仗的结果伫遮有无？毋通安怎，就爱安怎对无？你就会当安怎吼？哇！这每一句伫箴言内面，咱拢会当看见吼。这甲咱的对联吼足相共的啦吼。所以咱看敢若即句，咱就会当有真好的领受。哦，原来是主爱甲诚实，这对咱来讲是任何的关系，拢是真重要的。吼，对咱来讲，彼此的关系会当讲，这是一个关系的一个品质咯。吼，所以咱若伫即个关系的中间，若是健康的，即个品质是好的，咱是用听甲诚实来面对厝里的人，面对公司，面对教会兄弟姊妹，面对咱的上帝的时阵，安尼咱就会当看见，是智慧的人甲咱讲，伫上帝甲世间人的面前，咱一定会当得到即个福气的。会当得到因的肯定，这是必要的一个条件。所以一句话就会当帮助咱，对咱一生有一个极大的帮助吼。所以咱看伫任何的关系中间，上界恐怖的是啥物？讲话拢口舌啦，有无？吼，讲话拢得爱安尼口舌一个，较甘愿安尼吼，也是讲安尼，就看你要看你台语讲较歹听，叫做要较看衰你有无？哇！那咱看你若甲即款的人，你感觉伊会当做你的真正的好朋友、大心的朋友吗？我相信咱对即款人，咱毋知影要安怎来对待，那会使尽量离伊较远呢。吼，所以咱看伫即款的关系内面，咱嘛求上帝帮助呢，互咱嘛会当诚做用听甲诚实来面对所有关系的人吼，这是真重要的。所以咱会当讲，到底咱是伫地里哪像伫天里，还是伫地里哪像伫地境？就迄个关系就会当来感觉出来吼。即使咱基督徒，咱所建立的家庭，咱就求上帝帮助，互咱用听甲诚实诚做一个真开放。咱的家庭是真开放的，无有啥物稳重的。会当帮助咱真正活出基督的信仰，伫咱家庭的生活。那安尼有即个基础，我相信会当帮助咱伫任何的关系内面，咱拢会当看见是，因为咱有家庭的基础做咱的后盾，就会当帮助咱伫任何的团体内面，拢会当活出伫地，哪准伫天，
即款的情景吼。咱嘛因为安尼会当去调整去改变人，对无？我相信一面遐伊的即款的生命的改变，嘛会改变伊的办公室的迄个气氛，人感觉哟哇，一面即摆较冷静哦，处理代志较有安那有现实，有现实就是有智慧啦，较会当体会人较会当用安静的心来面对挑战困境。这是伫基督的信仰内面，会当互咱真实际去经历一件代志哦。所以咱拢爱相信，因为咱有这份信仰，所以咱的确是得到上帝恩宠得到人欢喜的永光人。阿门。咱做伙来甲隔壁讲哦，即句话无好讲哦。咱是得到上帝恩宠，得到人欢喜的永光人。搁一解好无？咱是得到上帝的恩宠，得到人欢喜的永光人。哇，超厉害吼！牧师讲的拢较文言一点因为咱就伫教会内面，细汉就是安尼训练感谢主。第二个，咱就会当看，这段经文第3章第50甲第60。会当讲是整个箴言内面真重要的字句的之一，第二个重要的就对啦讲你着爱专心仰慕，倚靠耶和华，毋通倚靠家己的聪明，伫你一切所行的事，拢着爱认定伊要指引你的路，伊要带你的路，所以。咱看，伊讲咱着爱专心，着爱毋通安怎对无？然后伊的确安怎指引因带你的路，所以这嘛佫有一个即个对仗的结果伫即个所在所以咱着爱仰赖台语叫做仰赖咱着爱仰望，还是讲倚靠，还是依偎这会当讲，若是原来的意思内面希伯来文真特别因拢是因的形容拢是足实际，毋是半空中的即个形容词伊讲你着仰赖意思，因原来意思就讲你人着爱规身人趴落去啦，面着爱下面就是安那完全的幸福，完全的顺服，完全的交托伫即个石盘顶你若知影这个是真坚固的。那安尼，你规身人着爱安那爱趴落去，无完全无靠家己的气力，所以安尼得甲咱讲一件代志，讲仰赖的意思，毋是理性上的一个相信是一个重心的转移意思就是讲，就亲像即条椅咱要坐落去的时阵，咱相信这椅作用的对无？行路来到遮。咱就安那看即条椅真勇，咱就会真放心甲伊坐落去。迄个坐落去的同时，就是安那放松咱家己对无？互咱会当伫即搭遮得到休困，即个叫做仰赖是讲信靠，嘛是即个意思所以咱的信心毋是理性上的了解，所以牧师上讲，咱着爱对头壳的了解来到心对无？才差30公分着爱刷即个重心对头壳爱刷来到心。即个相信毋是理性上的相信，着爱用心去经历，伫生活内面去经历。那安尼，你即个信心、即个信仰，就会当成做你一生极大的一个帮助。所以，即个仰赖即个意思，互咱会当真清楚透过安尼来即个认定呢，你着爱认定伊的意思。即个嘛毋是讲干那知识上会知影嘛毋是口头讲是啦，我着相信耶稣是我的救主，毋是安尼尔佫较相信，佫较需要是啥物？伊是透过佫较亲密的关系，即个亲密的关系较会当去深度的认捌呢。所以咱常常伫读咱着爱认捌耶和华，认捌上帝，认捌基督的救恩，迄个认捌原来伫希伯来文内面迄个就是咧形容
上帝创造婚姻对亚当夏娃的时阵，互因两个同房，互因透过婚姻成做一体，伫迄款的人物啦，那所以迄款的人物是安那真深度的人物，是无有迄个野坎的，是完全天路家己来人物，咱就为上帝透过安尼来人物咱家己哦。所以咱着爱认定伊一定会带咱的道路。阿门。意思就是讲，当咱愈认捌这位上帝的时阵，愈深深去体会伊的快乐伊的作为、伊的听、伊的怜悯、伊的公义的时阵，那安尼伫咱的生活就会当更较知影，会晓去交通哦。所以若是安尼，咱若透过咱认捌伊。深深更较侪认捌伊，透过生活去经验伊，然后甲咱的本来是倚靠家己的快乐的即个先煞完全来倚靠这位上帝。我相信伫即个过程内面，就会当帮助咱，无论伫工厂、伫公司、伫家庭、伫任何所在，咱拢会当透过安尼。就是邀请上帝参与伫你每一件大大细项的代志，对吧？上帝关心咱是无分大小，敢毋是？若是安尼，咱就会当更较亲近伊，更较去经验伊甲咱同在所带出来迄个快乐。所以感谢主，今仔日一面就诚做咱上介好的见证，甲咱讲，对，伊原来本来是讲要坐高速公路，对无？哇，是讲坐高铁，会当透过即个培育学校，会当真紧来认捌即个。总是更较重要，就是会当互伊去真实伫生活去经历即份信仰所带来的安定，所带出迄个智慧的快乐。哇，这是极其好的，这是极其好的。所以即个过程就是咱今仔日所讲的。所以愿上帝帮助咱，若是安尼，咱若有即款的深信。有即款的倚靠，有即款的倚靠，毋是搁靠家己，是完全将迄个家己的安全感交托伫耶稣基督的内面。若是安尼，伊就一定会互咱的路是平坦的。阿门。为什么会互咱的路平坦？因为咱已经认定伊要爱伊伫头前引带咱的道路。既然上帝伫咱头前在带咱道路，就是关山。深海，咱嘛毋惊吓，敢毋是？伊嘛永远会帮助咱，互咱会勇敢平安来经过。这就是咱所相信的。所以感谢主，所以咱会当深信，迄个专心信靠上帝的人，就是有福气的人。阿门。这就是伫即个今仔日的箴言内面，会当互咱会当真更较侪去甲了解。所以后来伊就佫讲又佫有对联一只毋通掠家己最有智慧的，就敬畏耶和华，离开歹代，这就会当医治你的肚脐，哇！滋润你的骨头，哇！这牧师这个时阵上爱的会当互骨头勇健起来，哇！会当徛伫遮来传福音，会当继续服侍上帝所以感谢主，互咱会当。无掠家己，最有智慧家己感觉安尼就有够，毋是？咱着爱敬畏伊，因为深知每一个时阵，伊拢爱咱行伫伊欢喜的道路。咱着离开这歹代，会当帮助咱伫生活内面更较有见证，更较有活力。这是理所当然的一件代志。所以，互咱会当深深体会是智慧的人就是用这款伊家己的经历诚做教师来帮助咱所以最后经文就是安尼讲，你着爱用财米甲一切粗手的土产来尊荣耶和华，安尼你的册仓要充满有春，你的酒窟要有新的酒来满出来是这就是讲是。上帝有缘要伫物质的顶面
要赏赐祝福互咱到有春呀。所以咱毋是干那属天的尔，因为无论属天属地，拢是上帝所创造的。所以咱深信伊拢要帮助咱。可能伫即款的咱的生活的内面的即个俗世的经济学，甲属灵的经济学无共款，对无？咱是讲若客出去，就减一个啊，敢毋是？若客出去，毋是减家己较减吗？总是耶稣安尼甲你应允讲对，互人的比甲人客较有福气，互人的比甲人客较有福气。伊嘛讲，恁着大声求伊的国家，伊的义，就这个物拢要煞互恁。阿门。所以这就是咱的信仰，这就是咱的信仰。咱知影上帝祝福互咱，咱来用甘心愿意、甘心来乐意来奉献的时阵，上帝要搁较引带咱，互咱去经历，伊真正是丰丰富富的上帝。所以感谢主。咱是毋是一个甘心乐意奉献的人？阿门。我相信是真济教会拢有即款甘心乐意的人的见证。伫咱教会嘛是安尼，哇，有真济甘心乐意的人的见证伫咱的中间吼。所以咱嘛感谢主互咱即个400万的需要，即个冷气的即个金额嘛伫修理好。换好了，咱的钱嘛到定位啊，吼，这就是遐个姊妹听小教会回应上帝的听上介好的一个见证吼。伫2024年巴黎的即个奥运的比赛，中间有一个400公尺女子的即个跨栏吼，这是足歹走的吼，400公尺足难的哦。咱潘牧师演拜伊的。强项是200公尺的低栏跨栏，冠军的哦，迄无好走对无？咱就爱毋是干那走尔，爱算迄个步，有障碍就爱跳过哦，有诶行遐就袂过，就挡掉来对无？对，这是真歹走的一个运动吼。美国的女将悉尼伊用50秒。过37拍破家己保持的一个纪录，这毋是伊第一届家己拍破尔，伊是第6届拍破家己的纪录啊！第6届哦，咱讲伫即个运动的纪录的历史以来，到即马伊是完全保持即个纪录的一个人吼所以真特别咯。总是咱嘛知影，伫即个顶尖人物的要做即个顶尖人物啦，有压力无？压力足大，伊讲伊的压力足大每一届想要会当拼第一名，搁有因为伊是世界人所注重的运动员，所以有这有益常常会伫伊的会来有益伊哦。总是咱知影，伊伫任何的所在，伊拢表明伊是一个基督徒，伊是一个真光明的女子。伊用伊的信仰在讲，只若无属上帝祝福的，我无要客。所以伊个每一届拍破纪录的时阵，是讲摕到第一名的时阵伊拢会讲将一切荣耀归予上帝。哇，这个是一个美国的女子基督徒运动员，真好的。总是伊嘛家己讲伊伫真长的时间，伊甲迄个完美主义爱求完美的一款的想法，是讲即个会焦虑即款的心有伫迄搭遐战争安尼拉扯真久。伊讲到伫2019年的时阵卡达多哈的即个世界锦标赛，伊无摕到名，伊伫遐失败。总是迄个失败，互伊重新搁较对即个信仰搁较深深去体会。所以伊就全力来伫迄搭遐求上帝帮助伊。伊讲上帝我需要你，若无你，我无法度对这一切的中间的破病会当来得到医好所以伊就安尼，伫迄个时阵伊就安尼讲，所以伊伫即个疫情的期间疫情大概是2020年
吼，啊，到22年即个中间嘛，吼，伊讲伊真正开始追求上帝的时阵，伫迄段时间，伊深深体会上帝耶稣基督用伊主爱的面来向伊显现咯。所以伊就真意爱读歌罗西书第3章。哦，咱若读歌罗西书第3章，就知影，迄是拢有关人着爱怎样面对这一切外在这有限啊挑战啊。伊讲，伊对迄搭遐，互伊会当伫想法甲看待代志的中间发生一个真大的一个改变。伊也对即个歌罗西书第3章，吼，牧师的服侍的经文嘛是歌罗西书第3章23节啦，吼，无论你做啥物，啊啦，就是对，亲像甲主做的，毋是甲人做的，哦，这是我服侍会感动一生的经文哦，嘛是对歌罗西书3章迄个中间吼，所以伊就迄个时阵就对即个福音真理更较深透彻来了解，后来伊就更较明白讲，我无法度凭家己的努力来互上帝欢喜啦，总是我凭着我的信仰，耶稣的公义会压榨我的不足，互我会当伫伊的面前会徛得在啦。吼，我毋是讲哦，我每一届安尼哇，我得到即个第1名的破纪录，安尼哦就是要用即个来荣耀上帝啊，无啦，伊后来较了解讲，这无法度，因为我有原有我的不足，有我的软弱，所以我要靠着的是耶稣基督，会当继续互我徛伫即个位置来荣耀伊的名，就是上帝互我伫什么位置，我拢会当荣耀伊，意思就是安尼啦。所以伊讲哦，所以追求即个第1名，毋是为着证明家己是大伟大，是用上帝所赏赐的恩赐来做伊荣耀的一个器具，兄弟姊妹。所以愿上帝帮助咱，互咱会当来了解。对圣经内面的圣经历史，咱拢会当看见，上帝伫每一个世代、每一个所在，拢在超做合上帝心意的人。咱对圣经内面，咱会当看见上帝超找亚伯拉罕、摩西、约瑟、大卫，有无？吼，一直来，撒母耳，或者上帝拢伫每一个世代，啊，包括亚玛斯呢。到伫新约是啊，上帝嘛超找12使徒，超找保罗，有无？超找人，遐个合上帝心意的，这个合上帝心意，毋是讲哇，因就是无下罪的，拢无犯罪，哦，因毋是，也是讲因着因为上帝竞选伊了，伊就完全成做一个圣人，无啦。这个人有原因有因的软弱，甚至嘛佫会犯罪，都是无论安怎。因有一个真特别的是什么？就是因极力要认捌上帝，吼！因听上帝的话语，因顺服上帝，然后毋望因的生命的每一时刻会当为着主来活，这就是因共同的这个特色。我相信上帝伫咱这世代，伫永光教会嘛在超找这款的人。那咱备办好。我相信亚伯拉罕的福气就会当成做咱的福气，咱就会当承受上帝对亚伯拉罕的祝福。所以愿上帝帮助咱，互咱活出上帝的话语，咱就会当活出成做有福气的人。阿门。所以这是今仔日牧师透过这段经文甲咱做伙来分享的。好来咱做伙来读今仔日的经文哦。唔通挖靠你家己的这是咬啦吼，咬哦吼，迄支走袂出来哦吼。来，咱做伙来读来，你着专心挖靠耶和华，唔通挖靠你家己的咬。伫你一切所行的事，拢着认伊，伊要指点你的路。箴言3章5到6节，搁一摆来。你着专心挖靠耶和华，唔通挖靠你家己的咬。伫你一切所行的事，拢着认捌伊，伊要指点你的路。
箴言3章5到8节，咱个起立，咱个来读一解哦，吼，好，来，你着专心倚靠耶和华，唔通倚靠你家己的牛，伫你一切所行的事，拢着认伊，伊要指点你的路。箴言3章，阿門。哈利路亞，咱做來敬拜了伊，阿門。感謝你，聽我困求的聲，感謝你，這做阮的滿滿，感謝你，永遠堅固倚在。可你，我出你了意，心内任务爱标记你的美，进入你的同在荧光显现，命甲心意，你你是阮真情，放下当甲专心，你阮对。主，阮来到你面前，阮每一届总是讲主，阮是有限的人，阮无法度完全，因为阮就是属肉体。主啊，求你怜悯阮，阮相信你愿意用你的保护更较济加看阮，互阮伫阮的生活的不足内面，更较会向去仰望你。求你想述你的话语。真做阮生命的帮助，真做阮路上的光来指点阮，来互阮深知你早就将迄个福气放伫头前为阮备办。互阮真做信靠你的人，每一个拢是有福气的人。伫生活的家庭、工作每一个项代志，阮拢要掠着你。你应允，你就要引带阮，互阮的道路会当平坦，嘛想使阮伫物质、伫信仰、伫逐项的顶面，拢有够额的价值。多谢你，想使阮这款百般的福气，互阮继续信靠你，活出美妙的生活。感谢祈祷，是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圣名，阿门。兄弟姊妹，请坐。
奉献是回应上帝的听，嘛是信心的行动。请咱以感恩的心、敬虔的态度来奉献。开始奉献。会众请起立。会众请坐。时间分享，请潘牧师。现在这是咱来关心咱的教会的时间来。这是咱导读的进度。来，咱做伙读红字哦，吼。好，来，请。箴言，来，搁一届哦，搁一届来，请。箴言，我的囝，来，搁来。阿门。箴言6章20节。既然出自圣经上帝所记的话，一定是对咱有利益。所以伊讲我的囝，咱遮拢诚做囝儿的，对无？搁有咱后一代，咱拢爱遵守老爸命令，对的命令，老母对的教示，吼。好，搁来，咱来看后一个。好，咱昨昏少年牧区有出去佚佗，吼，拢总有37位，新朋友几位？15位，吼。昨昏天气敢有落雨？昨昏天气无落雨吼，哇！因出去了后，哇！迄天气都拢开啊吼！感谢主啊，上帝带领因，实在是足恩待咱永光教会。后礼拜倒一个牧区要出去？后礼拜，佮过来嘛，爱个牧区吼。哦，是咱的囡仔要去山顶，哦，这个较需要祈祷，山顶佮较袂当落雨吼。好，来，佮来看下面。咱的中集会一般拢是第一礼拜吼，7月的第一礼拜。咱来调伫7月的第二礼拜，所以请咱的小组长即届副长爱列席来分享咱即届咱的幸福小组是咱所办的遮的整形结果大家来互相分享，互大家知影咱整个教会伫办的整形是怎样。所以咱的教会伫做一个事工的时阵，咱大家拢会讨论会，有办
就爱去了解办了安怎，若无就无采得办，爱改进的啦，倒位真好的所在，咱会当继续维持。所以常常爱切话，嘛爱讨论，互咱的事工迄个效果，拢会当伫一个上好的所在。阿免吗？阿免，这就是一个有特殊的教会哈。好，所以后礼拜7月第2，咱的中执会甲咱的小组长，咱拢拨时间好。咱有关怀部吼，咱的关怀部嘛要调开因的会议好。幸福小组今仔日伫主堂遮有备课吼。好，再来，这就是咱的启发吼。咱即摆是启发幸福小组第11周，咱看到因的热烈吼，个新的朋友拢一个出现伫咱的内面。好，过来看。好，咱有看到咱的周报内面，你家即张摕出来。周报内面你有摕到即张无？有看到即张无？好，这就是咱的学校啦。咱永光有学校无？咱永光有学校，哈，咱的永光就是即个灵性的学校。所以当你摕到即张、看到即张的时阵，就是圣神在甲你讲，今日你来就近我。通互你会当得到饱，吼，是所以咱也是还未上过，咱会当报名来上，咱看见侪，伊若参与伫培育学校了，伊真正体会到什么是基督徒，什么才是基督徒吼，所以迄个福气透过因会当来看到，所以咱兄弟姊妹毋管你年岁偌大偌细，拢会当来参加咱即个生命的更新营吼，好。过来，咱来看下面。好，这是咱的即场的报道的机会吼咱伫台北有一个餐会咱共有定2块道即摆2块道已经满吼这主办单位伊讲咱遮尔踊跃，所以要搁互咱1块道所以若有伫上班的有伫上班的，你就邀请伊会当来参加即个餐会然后会当。听到黄国伦知影黄国伦伊伫遐见证，伫遐唱歌互咱的同事听了伊的心会当有机会有所感动所以你伫即场咧上班的，你拢会当来邀请，把握即个机会，把握你的同事伊会当得救的机会，这嘛是你做工的一个足好的机会所以咱会当继续来邀请到伫6月29日截止好。好，咱恭喜咱的家友以及议会伫过来的拜六上午的9点半，伫咱的主堂伫遮有要举行结婚典礼，所以咱嘛真恭喜咱的宗亲宗亲甲知和兆民甲淑美因即2个家庭因的囡仔要结婚所以咱伫9点半开始，总是咱9点入场9点开始进场开始入场较早来咧较有位啦听讲因的朋友因的朋友同事足侪人拢要来参加这有好无？这就是一个见证的机会，传福音的机会所以咱家己兄弟姊妹，这是咱家己的囡仔，所以咱嘛爱来参加，这就是甲欢喜的人同欢喜好过来就是咱的导读，搁一摆提醒爱读爱写然后会当真紧，每一工拢有一句话入来，你就得到饱好告解消息，下晡牧师要去牧师甲周牧师我要去到伫文化教会，就是咱台北中会文化教会施文贝牧师要就任礼拜，所以2位牧师等一个礼拜煞了，阮就爱过去这个施文贝伊爱叫周牧师叫阿姑啦叫阿姑，亲的阿姑毋是假的阿姑亲的阿姑所以查某孙今仔日要伫文化教会伫倒？文化教会伫南口，是，所以因为牧师是干部，所以我嘛爱去服侍好，过来，过来就是后礼拜是树林咱的台北中会有啥物人要就任咱嘛拢会报互咱知影。树林教会即个郭仲凤牧师要就任牧师所以这是后礼拜牧师要前往讲道即个郭仲凤是我新学院的同学同学
呀是啊，所以即届拜着牧师要去遐来讲道的服侍好。咱等一下吼，第二场会看到咱的囡仔国小的，即马拢大汉啊，啊大汉爱去倒位？大汉就爱来青少年，吼，大汉就一定爱来青少年，是。所以你的囡仔若伫青少年，你千万唔通甲伊主动讲，哎呀，你即马读国中啊吼，功课压力足大，你就爱去补习。这毋是出自上帝的话，这是人的话，是。所以囡仔拢真爱来，总是咱的父母拢会甲伊讲，你爱去补习。一个补落去了后，伊离开上帝，离开教会，伊愈来愈痴疏。过来你要叫伊回来的时阵，伊已经无爱啊。伊家己迄个主管。顶届就你叫我免去啊！我即马我乃就爱去。伊无开始，伊已经无感受到迄个教会对伊生命的重要。咱即摆青年人，咱即摆教育佫开始咧推行什么货？就是讲毋好互囡仔看手机啊，爱互囡仔看册，爱互囡仔去佚佗玩具，毋好拢一直佚佗迄手机啊顶悬的玩具。伊佫倒转来啊！所以已经发现即摆囡仔。即迷伫迄个手机啊，拢无人际关系，无甲父母有关系是。所以咱伫即个部分，咱的细囝青少年一定爱互因倒转来继续国中、高中青少年的信仰的生活。这大概爱差不多偌久？差不多爱12年去哩，爱12年去，伊的信仰才会当真正坚定吼。所以咱的父母。特别来注意，这个真重要，对于生命来讲真重要、真关键的事吼。好，过来，好，这是咱的撼动星球吼。伫这个时间，即马已经报名有125位吼，人嘛真多哦，啊，国教回来吼，所以咱为着因来祈祷，互因伫举办拢会当，或者青少年会当军队组吼，军队组。好，过来，好，这是央青的央青牧区吼。央青牧区，你们手作，要做什么手作？花篮哦，哇，央青要做花篮吼，有开放报名无？啊是央青，哦都有吼，是7月18下晡吼3点，是所以咱会当来看这少年因做会什么话，咱嘛来报名吼，咱会当来报名啊，招新的朋友吼，咱较重要是招新的朋友吼，哇这花是真水的吼。好，过来，玉喜牧区因要去换，因要去佚佗啊吼。8月11，所以咱会当持续来报名。看到这动物，就感觉因真爱咱去吼，所以咱来报名好。过来，这是豆豆牧区吼，因要去到伫这个所在。好，所以嘛开始报名，咱来踊跃来招咱的新朋友哦，招咱的新朋友来报名。好，咱的协会吼，咱永光教会甲咱的新北市政府社会局者，甲因申请有即个阳光的据点，就是互咱的中者然后咱即马有迄个时间是拜2的下晡，拜3的下早吼针对即个健康，也是讲咱的功能慢慢熟悉去即马咱的协会，这是等于是政府咱申请政府的即个连结所以伫咱的教会吼，所以这是咱的教会搁再扩大时间的一部分，所以咱的中者你会当带你的新的朋友来参加吼，会在9点到10点，咱设计拢足趣味的，拢足合咱的中辈哦吼。好，过来，好咱顶礼拜咱有讲到咱的潘恒宇吼，咱的小鱼一定伫过来后日拜2。11点半要伫二滨举行个别礼拜，所以请咱的兄弟会当来参与时间是11点半，但是咱的时班10点半要练习，因为因即一天伊小鱼伊音乐界朋友真侪，后对国外转来要参加个别礼拜，所以有真侪咱教会以外的朋友遮是大部分拢无信主的，所以咱永光教会兄弟姊妹。咱做伙来去，然后咱爱吟诗互因听到这遮尔好的诗歌，嘛，互因拢会当得到安慰。所以兄弟，咱等一个礼拜煞了，会当请遮的兄弟姊妹会当来练即个卫诗。咱有练即个卫诗的，咱拜2才有上台来唱啦吼。所以即个时间拜2伫二滨是10点半。11点换另外一个团体要来练歌，所以咱提早伫10点半伫二滨来练歌吼。咱嘛为着即个家庭继续祈祷，因为小鱼38岁，
所以迄个对父母迄个失去，咱兄弟姊妹大家心拢真毋甘吼。上帝已经调伊倒转去，上帝嘛继续祝福伫即个家庭。好，咱为着咱的兄弟姊妹爱健康大道的有桂林吼吴文忠、唐美惠卓玉珍姊妹吼所以咱桂林昨昏去佚佗倒来因为要上公车看公车来的足急的走，结果有水对无？落雨拍落去所以手就小可力气断去所以昨昏就随去即个祥和可能就爱开刀，但是医生讲无要紧，小可会离开啦，等下小开刀一下，所以咱行路拢爱慢慢来哦，好，慢慢来，爱互相扶持哦，哈 ，OK， 好，安尼，这个是咱做伙起立来，咱互相来请安。来分吼，你对面的人，搁互伊的面发出光。再一摆用伊的福气搁分互另外一个人，对伊有笑容。咱由安徛地，咱请主任牧师来祝福祈祷。但愿上帝赐福恁，互恁伫每一个生活经历圣神的带领，也愿耶稣基督的救恩临在伫你的家，也引带你一生的道路，对即时直到永世代无尽。阿门。上帝祝福咱大家平安。请坐，咱的礼拜伫遮告一段落。我虽然四面受敌，仍坚定站立。困难所遭我，因你扶持我。我行过死荫幽谷，但我不畏惧。你与我同行，我已经下定决心在这地。